哦，这个活动都是吃手卷啊，饭团都是冷的，吃到快要呕吐了。最近几天香蕉的价格成为国内政治大议题，蓝绿两党隔空交火。不过今天呢，有大卖场业者跳出来号召厂商跟全民一起来抢救蕉农，预计呢三天内要销售50万根香蕉。目前现场的最新画面如何？我们交给记者李姿莹来告诉大家。姿莹，请说。好，主播，抢救蕉农大作战哦，其实连卖场也加入这一波行动哦。那么在今天呢，就有一家卖场业者是以一根香蕉有3块钱的来促销哦，那么吸引很多民众赶紧来抢购。带您看一下稍短画面。香蕉啊！香蕉啊！要啦要啦要啦，好吃的旗杆香蕉啊，每根只要3块钱啦，3块钱。其实呢，这个香蕉价格惨跌哦，是引发了就是各界人士的关注，甚至连总统马英九也很关心这个产地的促销的产地的价格。那么其实这一次卖场呢，是直接跳过这个中盘商来和蕉农直接来做交涉，是以每公斤14或15块钱来收购哦。那么是比一般中盘商采用3到5块钱来收购，其实价钱还要多出很多。所以说呢，才能够以每根3块钱来做一个特卖的活动。那么呢，因为价钱呢、哦，其实比市价还要便宜一半以上哦，再加上这个香蕉，其实它的营养成分又非常的高，那么很多民众呢都觉得说，哎，一定要来停一下蕉农，所以就赶紧来采购。那么卖场呢，其实刚才也预估说，三天下来这个活动哦，一根3块钱的这个活动呢，预计是可以卖出20万公斤的香蕉，差不多是50万根的香蕉，也是希望各界呢能够一起来帮助蕉农。那每天小军，请将镜头转回来。好，这是我们看到今天大卖场推出的抢救蕉农大作战，也刻意的把香蕉的价格压低，每一根3块钱。希望可以拉抬买气。谢谢自己的最新连线报道。今年的5月15号，台中市政府特别举行了一个活动，是环保节能主。